蓝小宝，你好实在，卖米线还送这么多两。6只大皮蛋。这么些，我在宿舍的时候就要楼下阿姨给我煮过一次。蓝小宝米线真的好吃，直接替代螺蛳粉在我心中的地位，不愧是螺蛳粉的香屁。浓郁的骨头，泡啥都好吃，万物皆可肥之。水放比较少，然后这耳朵味就特别重。